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只言片语，我是双双。我最近恢复了运动攀，来到了加州首府 Sacramento 附近的 Auburn 岩场。这个岩场非常特别，因为它虽然是天然的石灰岩构成，却是自然和人工共同雕琢的结果。它以前是一个采石场，采石场关闭之后，几块巨石的独特风貌让它变成了运动攀的绝佳圣地。从停车场去 Auburn 岩场大概要走20分钟，会经过一条清澈的河水。最近因为鹰隼筑巢，部分区域关闭，所以我们这两次主要是来 Auburn 的这几面墙。Do you still remember how to make a figure eight? I already made one. You mean, you mean a double figure eight? Double figure eight! 我首先爬的这条线在 Scale Wall, 是条三星 5.10C 线和墙同名。我疫情前刚刚学的先锋攀，还没怎么练习，疫情就来了，所以好久不爬，以为自己会忘掉怎么挂快挂或者怎么比类别人，好在很快就想起来了，只是动作还超级僵硬。这条呢，大概是全 Auburn 最简单的 5.10C, 一路 jog 上去，只是有点长，完全是一条耐力线。采访一下感受，累死我了！我的第一条户外实习，太胖逼了！谢谢校园，哎、一路跟拍，拜拜。然后给大家看看 Horseshoe Canyon 的几条线，这面墙大部分时间都在阴凉下面，所以很适合太阳高照的时候爬。下面的这条线呢，我需要先交代一下背景。4个月前，今年2月的时候，刚在岩馆里学了先锋，刚拿到证就兴冲冲第一次来到 Auburn 爬线，然后我信心满满的上了这条 5.10B 评级的线。这条线呢，有一段完全没有脚点，手点巨滑，需要靠 body tension 一点一点蹭上去。没有什么爬烟囱线的经验的我呢，就直接在上面吓哭，因为这差不多是我第一次先锋的经历。你左脚可以撑里面的墙吗？对，你就这样子一点一点往上撑一点。可以的，马上到了。所以4个月后的今天，我可以战胜自我吗？这条线叫 Uncomfortably Dumb, 现如其名，就是爬的时候很不爽，一直有种觉得自己很傻的感觉。这次呢，我学乖了，让别人 lead 上去之后给我试好线，这样我顶绳上去起码没有怕冲坠的心理压力。这条线的前半部分差不多是在一个90度角的半烟囱里完成。上到这个小平台之后，马上就感受到这条线不太爽的地方了，手点和脚点都变得非常的滑，抓哪都感觉不顺手不稳当。我其实相对比较擅长的是小手点和脚点的平衡线，像这种没什么点需要 tension 把自己顶上去的动作，平时练得很少。到这里呢，就差不多到了我上次被吓哭的地方。
可以看到这里是完全没有脚点了，然后这里的岩壁不知道为什么非常的滑，所以脚在上面一直有往下滑的感觉。我这次果不其然又在这里卡了很久，虽然知道 beta 是交替脚一点一点往上蹭，但我始终不相信自己脚和屁股互相顶住产生的摩擦力。然后大概爬了三分之二的部分，烟囱段就算结束了。这里呢，你可以看到从 body tension 慢慢变到了有一些好的手点的出现，所以就可以靠 mental 把自己撑起来。我爬起来呢也顺利了一些。这条线还有一个难点，就是它比一般 5.10 等级的线要长一些，大概差不多有八九个 bolts。所以呢，爬到后期对体力的要求也很大，是需要 endurance。总之这条线呢，就是爬的时候很想哭，爬完之后觉得还蛮有意思的。希望下次可以多练几次顶绳之后，来把它先锋红点掉。爬完这条线，我决定去找个适合我的线压压惊，就来到了它隔壁的 comfortably dumb。这条呢完全是我喜欢的风格，手点脚点都很小的 slab， 也是现如其名，爬起来又舒服又刺激。总的来说呢还蛮简单的，除了中间有一些手点比较小需要找一找之外呢，没有什么特别的难点，所以呢我也就顺利红点。最后想和大家分享的这条线叫 Vika Villain， 也在 Horseshoe Canyon 这面墙上，它是我在 Auburn 目前爬过的最喜欢的线没有之一，在 Mountain Project 上也有不少好评。它和刚才那条线一样，也算是一条平衡线，但是呢中间有一些非常有意思的动作。其实前两个挂都比较简单，第一个有意思的动作呢，就在于要去抓我头顶上方的这个小平台的时候，需要右手找到一个侧拉点，然后用右脚一蹬做一个比较动态的动作，因为我身高不够，然后才能左手去抓到上面的小平台。接下来翻过这个小平台是这条线的一个小 cracks，
我到这个地方时候很怕摔，所以会选择先要去把下一个挂挂上，就感觉心里多一些安全感。接下来这个 cracks 动作其实是我来了 Auburn 两趟才完成，这次呢是我第二趟来的时候知道正确的 beta， 就是右脚上一个高脚，然后 mantle 把自己撑上去，然后再慢慢的站起来。我第一次去 Auburn 的时候是这样尝试做这个动作的，就是尝试用左手一个侧拉，然后右手撑上去，但发现这样不 work， 所以回去以后心心念念想了一周，又在第二个周末赶忙回到 Auburn 完成了这条线。过了那个小 cracks 之后呢，后半部分就是非常典型的 slap 线，就是非常小的 crimps 和脚点，然后你在上面一定要相信自己的脚就没问题。这是我在 Auburn 红点的第二条石 C， 爬绳尤其先锋和抱石的快感来的不一样，但都很好玩。我现在刚开始先锋，还很怕冲坠，所以还不太敢挑战对我来说比较难的线。如果你对此有什么建议的话，请一定要留言给我，也欢迎告诉我任何能帮助我先锋进步的小 tips。回程路上的夕阳美极了，大自然好像在奖励野攀的我们，每次出去都让我们收获意外的美景。他哪里知道，他雕刻的石头就足够让我们感动又感激。谢谢你看完我弱弱的爬墙，我们下期再见。